以绘画完成生命的凝视，将过往的轨迹交融于画面上。有别于一般所谓的专案艺术家，郑君殿的绘画来自长时间工作的积累，日常生活的细微观察。随着艺术家在其独特美学上的探索，衍生出一片旖旎风光。郑君殿的绘画总是在日常生活的审美中挖掘令人惊艳的面貌，其中花为蓝天而生，在直观的美感经验之外增添更多想象空间。艺术家刻意放大花卉的比例，让花以超出现实的形态呈现在画布之上，并刻意以仰视的角度，以蓝天衬托花朵，时来比画面中心的小天使和狮子，为整张画的意象增加许多诠释和想象空间。第一次公开展示的摄影，其实是郑君殿长期以来创作中不可或缺的过程。无论是色线画或具象作品，他的绘画往往来自摄影的初步构想，观景窗是他的画布进行构图的演练。他在摄影捕捉偶然的瞬间，又借由摄影细密打稿，转译为画布上的绘画语言。郑君殿沉潜于绘画，且不断以他的凝视反映外在世界。这一次以时间的玫瑰为题，展现艺术家持续的追寻，体现时刻即是永恒。时方新闻记者赖一荣台北采访报道。